今天我要是能够败在你们手上，莫凡向全院一千人一个一个磕头认错，我会让你好好看清楚，你所谓要讨好的这些国乐同学，在我莫凡面前什么都不是。我兹梅言，李泉，洪天，你不是这个世界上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废物。大猩猩，给我叫下一个。卓云北角，我们来了！小心，我来掩护，尽管施展本领吧。这么说，是躲不过去了。猎群，呵！真的想在全院师生面前挨个低头认错吗？这是我的事，叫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！啊！继续，最后一个挑战者，你好不容易恢复的魔能还剩下多少？该为你的狂妄付出点代价了。冲破了你无知中的魔掌，追向自由的光芒，爱背后总是光在抵抗，在平静之前总会有风暴席卷一场，推翻了困住的手的围墙，光劈开乌云的光芒，放射出了